你们知道之前有些人为了能让全家都黑在国外，都能想出什么招吗？我们这干了好多年国际游学的，也免不了被人当成工具人耍得团团转。大面积的报名一般都是在出团前3到4个月。那年我们有个东西海岸两地的混龄团，提前了小1年，这个团基本上就爆满了。起初啊，我们还挺高兴，这团还没等开始宣传呢，基本上就爆满了。但是到最后，事实证明，小丑竟然是我们自己，因为我们都是随着报名进来啊，就开始准备材料，然后去办签证。这个团里边大部分的孩子啊，护照翻开，要不然就是多次拒签，要不然就是大白本，而且再一看户口所在地啊，大部分都是那些高危地区的。好家伙，为了让这些孩子顺利拿到签证啊，我们可是费了牛劲了。这团里边基本上1半的孩子啊，就是各种拒签。终于在我们出发之前啊，有那么2、3个实在是拿不到签证的以外，其他的都顺利拿到签证了。这飞机在当地一落地啊，这个噩梦算是开始了。下了飞机还没等出机场呢，有2个小孩说要上厕所，领队就在厕所门口帮他们拿着箱子，左等也不来，是右等也不来。这领队刚要进去找他们，团里边另外一个孩子给了领队一个纸条，上面写着：谢谢老师安全把我们孩子带来，孩子我们接走了，谢谢勿找。当时2个领队的脑子忽悠一下，厕所哪还有这2个孩子了？在机场就报警了，又把地接的工作人员喊过来帮着处理这个事儿，因为还有这么多孩子，行程还得继续啊。谁成想这根本不是结束，这仅仅是个开始。到黄石公园参观又跑仨。这个团从国内出发的时候，算上领队一共是28个人，然后等又去迪士尼玩了一圈出来啊，全团算上领队一共剩的12个人，其他全跑了。领队和导游看着自己手里边这些感谢的小纸条和感谢的短信，心态都崩了。等回国啊，这俩领队一个申请调岗了，一个直接就辞职了。因为我们当时是国内签证率通过最高的机构之一，所以啊就被某些有预谋的团体拿来当了一回工具人。说实话，就因为这个团这么多人黑在了当地，我们直接就被停了半年的递签权。也是因为这件事儿，后来所有报名的学生出发之前啊，都得交一笔保证金，只要是你人回来了，我们马